您好，您这个快递好像有点破损了。怎么搞成这样？这个很重要的。哎，是你呀？啊，是你啊？读书的时候你就读不进去，现在送快递都送不好，真是没用。一想到我跟你这种人谈过恋爱就……喂，再让我感受一下之前的那种感觉就放过你。啊，这你也不想我给你打差评吧？行。哼，臭宅男还在玩他以前那个破伐木工，等着被我像以前一样凌辱吧。哎，等一下，怎么会这样？哼，你不知道吧？明日之后，采集职业如剑影新增了战斗天赋，甚至可以使用电锯进行战斗，保持度还能变成战斗力。没事的话，我就走了。等一下，那我可以跟你去见人家吗？